好，同学们一开始呢，先见头，然后再见身体。那我很快的重做一下，因为刚才同学都看过了。首先的话，先开个新的，然后记得一定要让 X 轴哦看得到，说我们选 Y。那 GZ 先移上去之后呢，再做第一次的光滑化，反手的细分表面。细分表面之后，同学给两次之后呢，这样就可以用了哈。这是一开始。然后接着把头横向稍微变大一点 ，S、X。然后这里最重要的是，你是不是把点呢往上移一下哈？可是这里还没套用嘛，所以同学要先套用一下。第一次一定要套用，套用完之后呢，我们按 Tab 选这个点，然后这个比例化编辑按一下之后呢，我们按 GZ 的时候它会这样移，移得有点尖哦，这是它的头型。好，再加一次光滑化就完成了。这个有录影啊，同学你再跟着做。那这个是细分表面。好，第一个也是二阶，第一个就先做到这里。好，那接着哦，我们再画第二个方块。第二个方块就下面这个哦。那同学也可以直接把这个往下复制也可以。我们按 Shift D， 你就有两个这个东西了。好，这个时候再沿 Z 轴方向移动。那身体的，我们知道身体是比较扁的，所以用 S 的 X， 它就变得比较尖。好，这是身体。然后 S 的 Z 的话，它变得比较长。哦，身体是长这样嘛？好，那现在可以开始了哈。我们这里呢，还是维持住第二个，并没有套用，因为第二个套用点数太多了哈。那我们现在想要的是把这个角的点给删掉。那请同学特别注意哦，因为手脚两边是对称的嘛，所以我们就选这个面，左半的面，这个曾经我们有印象哦，就是选左半的面，按删除的时候选面就可以了，面。那为什么会这样？因为你没有透明化，再一次哦 ，Shift Z， 记得删除的时候要透明化再来选面，这样才能一半真的完全删掉。接着选这个之后给它近色，近色的话是这有个蝴蝶的镜像，好，那这里就 OK 了。然后剪辑是一定要开的，剪辑一定要开。那如果觉得上面的点太尖的话，同学呢可以把这个点稍微往下移一点，让它不要那么尖 ，GZ， 它稍微和缓一点。好，它会变成这样，就是你动一边，另外一边会一起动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的重点是把手脚的部位做出来哦，手脚部位做出来。选择这个，刚才同学看到选择这个点，然后按 Shift Z， 把这个点呢做删除的动作。那删的时候是选面，来更正一下，删除是选点，这个再一次哦。选这个右下角这个点，然后按删除键，选顶点，它就变成个大破洞哦，大破洞。那大破洞呢，怎么选到全部？白板有写这个字哦，叫 Shift Alt 加选取，这个很特别哦，就是才能够选到整圈的。选到整圈了之后呢，我们再做一个网格的变换的自球体。自球体呢，同学这个比例化编辑先关掉，再来做刚才那个动作。那同学呢可以看到哦，你在动滑鼠的时候它就会有一个变化，你把它移到最右边的时候它就会跑出一个自球体的选项，这个最大自球体。那它再给它 S 一下， S 是说哎，我现在不要那么大，稍微缩一下，本来很大嘛，稍微缩一下，我们从正面看是这样， S 是稍微缩一下，然后再用 R 的话哦，这是新的咯，刚才没抓到这里， R 的话是可以这样转，然后再使用 GZ 把它移到，就是反正要慢慢做成动物的腿哦，他的脚大概从这里出发，这样。好，那我们暂时先做到这里，还没跟上的同学哦，你先想办法做到这里咯。好，画面还给你。